本创名叫做红教，虽然也是一位维族的选手，但是他代表的是济南部现在的济南训练，所以我们要向济南的红教提供了祝选手硕豪闪电身高175公分，臂展178公分，两位选手将进行一场发回合，轻重量级175磅的对决，他们之间将争夺 WBO 大中华金腰带，同时这也是一场师徒之间的较量，究竟是今年的功夫呢？我们的蓝角是否百万巨匠技高一筹，还是红角年轻气盛的徒弟武则天不可阻挡呢？让我们以更多的欢呼声和掌声来期待下花，谢谢。1、2、3，本场比赛的总裁是索拉图索利华川，边裁是麦克苏曼，鹰派杨宇群、韩红强。金腰带的对决大战，我觉得今天气氛不够热烈，再一点掌声欢呼声好不好？同志们，本场比赛是8回合，双方两个选手啊，曾经是师徒啊，对，就是这场比赛最大的一个亮点。对，麦麦提江，诺麦麦提，蓝角拳手，今年30岁。他曾经是红脚拳手武扎提努尔郎的师傅，师徒之战，两位选手也都是来自于天山脚下，天山德比师徒之战，为争夺轻重量级175磅的这根大中华区的金腰带，所以说恩怨情仇全台上来了结。师傅那么提江呢，经验是更加丰富一些，他曾经是全国锦标赛的季军得主，对，后来成为新疆队的拳击教练，新疆队的教练那么提江，曾经是努尔郎啊，武扎提努尔郎的师傅，但是由于两个人都没有手下留情的迹象，对，但是由于当时啊，麦麦提江他在理念上认为武扎提身高臂展不够，体重又偏大，不适合，其实是不适合拳击或者说业余拳击这项运动，对，在专业队的选材里面呢，他的优势不明显，对对，那么武扎提诺尔郎后来就转投其他的老师的门下，最终是踏上了职业拳台，那么他在职业赛场的表现是相当棒的。武扎提啊，拳头非常重，而且拳怕少壮，对，身高臂展啊，跟师傅比起来相差很多，身高差了14公分。麦麦提江呢，身高1.89米，臂展1.87米，武扎提努尔郎身高1.75米，臂展1.78米。麦麦提江也是，这个时机抓得好，很聪明。善于抓时机，毕竟是专业队的拳手出身，又是专业队的教练，打得很有章法。武扎提则是年轻力壮，依靠自己的重拳出击，而且他的速度也相当不错，对，绰号叫闪电。哦，这个对拼应该是脚下绊倒，双方二马一错蹬啊，脚下绊了一下，并非击倒。第一回合节奏很快，很快结束了。这场师徒之战啊，很有看点，对，现场的气氛也十分热烈。武扎提
少人来说啊，我们看丁辉哥他打得更加具有侵略性，对，进攻会很多，他的重拳呢具杀伤力，他之前战绩是6胜1负，在6次胜利都是击倒对手 KO 获胜。啊，买卖提江4战全胜，啊，对，4次胜利，1次平局，3次 KO 对手，两个人的战绩都非常棒，所以都来到了这个级别最终的巅峰对决。WBO 大中华区轻重量级175磅的金腰带之战，师傅买卖提江和徒弟努扎提乌尔郎。努扎提乌尔郎呢，以他惯有的压迫性的进攻方式，对，是买卖提江非常有经验，对，一直控制的非常好。裁判叫停之后，又出了一拳。我看小伙子非常着急啊，今天他似乎要证明自己当年啊师傅的决定是错误的，还要在拳台之上利用自己的重炮去击败师傅，去验证师傅的理念是错误的，所以今天打特别卖力。小伙子也的确不容易，可以说出身贫寒，他的父亲呢一直支持他打拳击，非常辛苦。哇，真的很凶啊！李扎奇现在就只有一个信念，拼命的进攻，甚至在第二回合啊，还有1分多钟。甚至想在这个回合之内就击倒对手，对，摧垮师傅的斗志。努扎提的意图非常明显，他希望用或者重拳呢击倒对手，战术非常明确。你看，后手打很果断，对，发力非常充分，毫不吝惜体力。买卖提江的身高臂展的优势啊，被对手凶猛的攻击所遏制，没有展现自己灵活力和控制力出来。当然随着比赛的深入，我们看双方之间的态势会可能会有些转化，还有30多秒钟，买卖提江可能在前面啊采取一种相对来说守势。努扎提的重炮连续的攻击，还有10多秒钟，今天努扎提可以说是大半个主场啊，他虽然是新疆选手，当年从买卖提江手下啊不受重用，负气出走之后就来到了济南，如今他是济南的俱乐部选手，今天可谓是主场作战，所以说对努扎提来说啊，努扎提努尔郎来说啊，主场作战就是面对着有很多恩怨的昔日的师傅，必然是卯足了劲儿来了结这一段师傅的恩怨，求证的欲望更强，对，而且对他来说啊，他还有一个动力，他父亲由于一直支持他打拳击，可以说是非常的辛苦，于去年冬天啊父亲去世了，没有能够今天来亲眼看到他争夺金腰带这个比赛，非常遗憾。那么对努扎提努尔郎来说，化悲痛为动力吧，今天这场比赛他真可谓是势在必得。当然对于退役多年一直当教练的买卖提江来说，他在职业拳坛上的付出也是相当的不容易，30岁的老将。打了5场职业比赛，4胜1平，3次KO对手，
也是相当的出色。面对自己昔日的徒弟啊，两个人今天又是天山德比，又是师徒恩怨，怎么样一个了结？到底是姜是老的辣，还是李扎皮长江后浪推前浪？一切靠拳头来说话。哦哦，安排提前不错，果然体能下降了。对，姜是老的辣。对，武扎皮出现体能下降，露出空档的时候，安排提前抓住了机会。这两下迎击打得非常清楚，毕竟还有经验的老将。对，而且他在业余时代也是算得上是全国一流的拳手，包括三个锦标赛的第三名。可谓是知根知底，是把拳手提起来，来站起来，都是给提起来，好，动起来，来来来来，哦，大家的后手动拳真是砰砰作响，令人胆寒啊！我们离拳台这个距离听上去，就感觉地动山摇。当然，慢慢提枪。二员老将也非等闲之辈。哦，他的反击也是颇具威胁，两个人拼刺刀拼得非常凶。有两局的体力也不错。对，那体能上呢，老将麦麦提江肯定是稍逊一筹。这才第三个回合。对，第三个回合打到现在。即将逐渐呢体能上下降之后，就采取更多的老化和背靠，这种纠缠的打法啊，也在消耗着武扎皮的斗志。但武扎皮还是憋足了劲儿，有机会就是空出后手动拳。哦，好了，这第三回合结束。腰带之战八个回合，非常激烈。两个人前三个回合打的是十分的精彩，十分的激烈。各位针尖对麦芒啊，你来我往，互不退让。再打的有点过分的激烈了。对，三个回合，才三个回合，双方吧。非常大，感觉双方都把自己的弹药库打出了一大半了，把八个回合的比赛当成四个回合来打。是，天山德比师徒之战，金腰带的对决，八个回合，现在是第四个回合。双方在休息了一分钟之后啊，但重新补充了一下弹药。之前双方都把各自的弹药库打得差不多了，武扎皮果然是继续猛攻，他的后手重拳极具杀伤力啊，之前六次获胜，六次 KO 对手。哇，如此凶快，南麦提江，会不会脑海中有一种想法，真是教会徒弟杀死师傅。当然对南麦提江来说，他当年虽然是对武扎皮其实也很好，但是他的理念就认为武扎皮这样的身体条件不适合在拳击运动上有更好的发展。但是武扎皮呢很坚持，
他的父亲也非常支持，刚好就一直走到现在，不容易。虽然在轻重量级这个级别上，他的身体条件啊，尤其身高臂展是有很大欠缺的，但是他用自己的速度和力量来弥补了。尤其他的力量之大，重炮攻击下，很多对手是难以支撑。像张春博，很多这个级别的知名选手都倒在他的拳下。哎，教练也在接，让武扎提休息一下，调整节奏啊，节奏调整一下。好的，一二连击，后手的命中呢非常清晰。那么提江相对来说还是比较被动。攻击效率应该说是在慢慢提高，是的，慢慢提降，整个的速率下来了，慢慢提降，体能下降得非常厉害，双手有时候很难抬起来了，所以他的臂展优势已经是几乎荡然无存。那么武扎提呢，现在可能真是要找一个合适的机会抓住战机，一击制胜。不知不觉第四个回合结束了，真是非常激烈。比赛的后半程啊，这是在比拼意志了。对，造成了相当大的哦，放弃了啊 ！TKO， 我们李江的体能出现了问题。哇，武扎提非常激动，非常激动啊！这样，武扎提要狼又斩获了这个级别的大中华区的金腰带。果然，体能对老将麦麦李江来说是个巨大的障碍，四个回合之后啊，再难坚持下去，这场师徒恩怨终于有了一个了结。最终以徒弟武扎提努尔郎的 TKO 胜利画上了一个句号啊！买卖提江，哈哈，也很友，双方也很友好。其实师徒之间没有绝对的仇恨，大家理念的不同。买卖提江呢也和武扎提做了一个友好的拥抱，师徒恩怨终于有了一个了结。轻重量级175磅的大中华区金腰带，最终也有了得主，那就是武扎提努尔郎。那么这场比赛，那么大家需要要各位报名分牌举手，我们拿的但是现在是一场竞标决胜的话，那么就没有什么悬念了。所以我们现在还是要首先请上济南暴力集团总编辑张台先生，以及胜利世家上海体育文化发展有限公司的创始人兼 CEO 李胜先生上台，两位为我们获胜的武扎提颁奖。但是还是要宣布一下，我们还是要让裁判上来宣布一下我们比赛最终的结果。因为我们第一次获得比赛结束以后，我们来考验到了我们的白白提江，他的肘部的伤一直导致于他无法再继续比赛，所以比赛最终的结果是 The winner is 白白提江 Red Cover 红脚武扎提，第五回合0分0秒 TKO 获胜。恭喜提江
由于体能和伤势的原因，他就得到了这块大中华金腰带。他的昔日的高徒闪电武扎提诺瓦朗最终赢得了胜利。